游戏资源大概多少会溢出啊？你要是只练两队，你资源很快就溢出，深渊上下两队，然后打满星了，然后就只练这两队的话，资源很快就溢出了。对啊，你啥角色都不练不就溢出了吗？比如说我现在所有角色我已经满意了，我已经不练了，那我资源就溢出了，我还清体力干嘛啊？你是什么逼问题啊？老婆晚上好。神他妈老婆，你老婆以后要是长我这样，你半夜睡觉都得笑醒。月卡档买体力到哪个档位？月卡档不推荐买体力，你买个锤子体力。我跟你说，你又不是家里有矿，你又不是做 UP 主的，你买个狗子体力，你买来做甚啊？干来干嘛？提前入土是吧？做 UP 主一定要买体力吗？不是啊，看个人爱好呗。我喜欢多练点角色，多做点有意思的整活和视频什么的，所以我就买呀、啊。四级仪器不出货怎么办？那就刷到50级就可以刷材料了，管它出不出货，有狗粮就行了。嗯，能出十瓦罗的 cos 吗？我靠，十瓦罗 cos 一年后出，一年后我给你出，因为干嘛呢？一年后我的胸肌就变得很大了，好吧？我现在正在加强训练，等我胸肌有十瓦罗这么大，我就套个皮套上去。十瓦罗有胸肌吗？他那个造型还是挺魁梧的吧。我要是不把自己搞成个倒三角，还真不好 cos 他。一年后哺乳期，一年后哺乳。主播的直播间好逆天，不是我，是弹幕逆天，铺满 cos。你还别说，铺满那个屁股还挺润的。谢谢老木的指导，已经对着铺满的屁股倒了，牛逼。自从看了我的视频，每天看我直播降压。为啥会降压？攻略区有点太卷了，可能会令大部分玩家感觉有点那个啥，强度焦虑是吧？然后呢，你们就跑来我这里看我这里的弹幕降压，绷不住了。谢谢老木帮我撸管，奶妈四星光就用上，奶妈四星光就我用的他的这个专辅。哟，还没金满，今天金满一下。我才发现玩了这么久，我都没有给他叠影。回，咚咚咚，叠影，咚 ，OK， 哇哦，16%哎，能量恢复效率，起飞。别错了啊！别错了，还真别错了！我操！啊，这能这样叠吗？哦，可以这样叠，那无所谓，也叠吧，叠回来 ，OK。无法消耗过多的，哎呀，超了！我靠，超了，超了，不能叠！哦，入院，哈哈，入院了。